那么接下来咱们继续讲，刚刚呢咱们把这个索引啊，它最直接的一个体现，我刚刚是不是通过这种真正的一个 demo 是不是给大家是不是演示出来了吧？最主要的一个意思，用了索引接下来查得快啊，不用索引就慢，这就是我想要告诉你的意思。那么索引它到底有什么作用，或者说索引是怎么实现的，咱们简单了解一下索引这个目的。它的目的就在于提高查询的效率，听着听说的是查询而不是修改更新添加，是查询。比如说操作一个字典，我要查询 MySQL 这个词，我从字典里边查这个词，我怎么查呀？如果你要是没有一个更好的优化方案来查，我告诉你，对这种查询方案就是你从字母 A 开始找， A 所以找完了找 B 的所有单词，你从 A 的找，找完了 B 的再找 C 的，是不是最终是找的也 M 开头的吧？那么你创建索引之后，一般就会变成什么样的呢？比方说咱们以 M 开头不就完了吗？对吧，不用对比了呀。你如果你要是没有索引，有可能就是 add 来看着。那么记，当我真正在去查这个 MySQL 单词的时候呢，我取它第一个字母，它第一个字母是什么，我就拿着它这个第一个字母我去找，找到了这个字母之后呢，我就找第二个字母。请问接下来我是不是依次这么找，是不是这样情况是不是更快了吧？要是没有我刚刚所跟你说的这个方案，就这个方案就是索引，要是没有这个索引，我接下来再去搜 MySQL 这个单词的时候应该怎么搜呢？从 A 开始怎么开始搜，把所有字母以 A 开头的搜完了， B 开头的搜完了，再搜 C 的，最后才到 M 开头，是不是效率更低了吧？索引就是提高查询效率，别的效率都不管，它只管查询效率。他们说了这么多你没发现，视图是为了查询用的是吧，啊，这个索引也是为了查询用的。请问为什么他开发那么多新功能都是查询，他为什么不再去添加的时候，或者说怎么的时候而去用呢？因为一个核心点啊，你要明白，一个网站呢基本上他们这个比例差不多就4:1左右，听得清楚了吧？你查的次数要远远大于将来更新修改的次数，对吧？我那会儿说了，就好比你更新你的这个什么，发一条朋友圈，你一天有可能发一条，但是你一天浏览的是不是上百条吧？所以说这个比例关系一看就看出来了呀。所以说查询用的最多，因此呢，一个网站这边讲什么做的效率好与不好，除了页面优美之外，还要看它的响应速度。一个网站如果它的数据只有那么几万条，我告诉你根本不用建索引，建什么索引一眨眼功夫出来了，但是有上百万上千万甚至是像腾讯这样的每秒钟都产生好几千万条的数据的这种，它必须得用特殊的方案来去解决，否则最终一定是查不出来。打个比方，我的这个我只是打个举个例子，我手机里边这个手机里边，我的微信从按了这个手机里边我就从来没有卸载过。那最终的结论是什么呢？我那天看了看空间占用12G，我的微信占了12G，但是呢我的一个体验是什么，我打开微信的时候我不是常用，但是我有的时候是吧，看了公司发那些人发的那些东西我还得看呀，我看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一个特点，是不是很快速的，是不是就能从这个微信所产生的数据里边，是不是快速的提取上的数据来了吧？已经达到了12G了同学们，除了图片除了视频之外，那肯定有很多很多的信息吧。原来我给大家说过一个点啊，这个手机里边是不是也可以用数据库啊，手机里边也通过特殊的方式了，一定是也是优化了将来查询的这个效率。所以说最终同样一个体现一个体验啊，索引的目的只有来去提高查询的效率，因为查询才能够体现出一个网站的好与不好，一个应用程序的好与不好，查询比较重要，而更新很少。插电话簿，天天用你的手机去找联系人的时候去找，你更新的时候是不是遇到一个新的联系人，是不是你特别添加吗？比例是不一样。那么索引最主要表现就是啊快，那怎么做的它就快了，不用它就慢了呢？他们说的这边点，看这个例子啊，像这个生活当中哪个地方都用的，火车站里边用的是吧，图书馆里边字典里边都会用的，目的只有一个，他们的原理都是相同的，这个地方啊原理都相同的，通过不断的缩小想要获取的数据的范围来筛选出最终的结果，就是缩小范围，对吧？每一天高铁的车有好几百趟好几千趟，我哪知道我要的那趟应该从哪个这个进站口进啊，检票口检啊，所以啊这个过了一下规则啊，我是以什么字母开头的不就行了吗？数据库也是这种方式，但是呢数据库呢肯定是要复杂的多。同学们，我就以这个图呢简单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它怎么才能够提升它的查询效率，我只是举个例子。当
我再去建立一个索引的时候，直白点说，我就相当于建立了这么一个特殊的数据结构。这样的数据结构呢，直白的讲，在程序里边体现叫什么呢？数啊，数二叉数啊，这个就是它了啊。二叉数，当然这个不是二叉数，这个是三个叉的，这绝对不一样啊，这是普通的数。二叉数呢，就只有两个分支，左分支和右分支啊。这个有很多什么枝枝叶叶，有枝节点，有叶的节点等等，有很多东西。什么时候学呢？在咱们整个就是基本上都快学完了的时候，在你学了爬虫的时候，咱们后面在面试之前，咱们会有个节日来学数据结构，听懂我意思了吧？就讲一下，到最后你就知道什么叫二叉数了，你就知道什么叫哈希了，你就知道什么叫二分法查询了，你就知道什么叫排序啊，快速排序又是什么东西。简而言之，一些特殊的数据结构用来做某些特殊的功能。我说过一点，同学们注意听，当咱们把咱们这几个阶段学的东西你都真真正正的就掌握好之后，将来你就可以找个工作，没有任何问题。但是呢，现在面试呢就很尴尬的一种什么情况呢？我面试也是这样的，人家先会问你来出几道笔试题，出完几道笔试题之后，笔试题里边有什么呢？就有数据算法。哎，我现在有个什么东西，请给我写个二叉数啊，二叉数查询怎么查，怎么便利，纯在那扯着呢。面试的时候我告诉你，确确实实不得不说，不得不承认，真的就会问你，哎，小伙子，二叉数是什么？图是什么？啊，你写个这个快速排序给我写一个，冒泡给我写一个，选择给我排写，写一个二分法给我写一个。简而言之，这都是基本的东西，让你写。我是从来背不过，但是我什么时候绝对会去看呢？当你想跳槽的时候，你就把这个地方看看，那最终能干什么了？你这个地方会不会，别人他不知道你的能力到底有多深，怎么着了，就从这体现出来，听懂我意思了吧？但是实际工作的时候还真不用。十个人里边有九个甚至八个，将来入了职之后，他在面试的时候考的什么数据算法呀，全都不用。为什么呢？因为一个公司他的目标都是一样的，我找一个更优秀的，我怎么能区别的出来你是优秀你是不优秀的呢？你如果这个都会，那将来咱们更简单，你不就更会了吗？你说是这个道理吧？因为他的面试的时候都问这些东西。所以说咱们的数据结构与算法这个阶段呢，咱就安排在最后。哎，面试之前的时候咱们把这个东西讲了，刚讲完你就哦，刚讲过，我还知道接下来我去笔试的时候我就会了吗？懂我意思了吗？你现在讲了这个哥们儿，啊，两天之后绝对忘100%，常用的一些东西把它背过啊就行了。面试的时候你背你也得背啊。那么这一种数据结构呢，就叫做数。那么这种数呢，直白一点啊，这个 MySQL 里边它是用的这个 B-tree 啊，这个 T-R-E-E 啊，就是有一种数呢叫做啊 B 数啊，你说不叫 A 数呢？不知道，反正它就是个名就叫 B 数啊 B-tree 啊。简而言之，它通过这种数，最终得出来一个结论，什么呢？建立了一个特殊的数据结构，你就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变量指向另一个地方，一个变量指向另一个地方就可以了。好了，同学们看着啊，它是怎么做的让这个数据查询更快的呢？经过一定的算法，它自己算，这个 B-tree 它有个算法自己算。如果你接下来让我建立这个索引，是将来这一列是里边有数字的，这里那我将来我怎么找呢？我就以例子啊，这个蓝颜色深蓝色的这个里边这个值啊，你就把它想象成数值啊，把它想成数值，这是多少呢？17和有35啊，17还有35。我一个特点，我这里边呢再存三个啊，把它换颜色换一下啊，把它换成黑色。我这里边呢还有三个，相当于三个变量。这个变量你把它想象成这个引用就行了，有三个引用，一个存的是这个，一个存的是这个，一个存的是这个，这都崩坏了。什么时候到这里边找？什么时候到这里边找？什么时候到这里边找呢？以17和35为分界点。小于17的到这儿，大于35的到这儿，17到35之间的到这儿。请问我来上一个值，我要查33，我去哪儿啊？直接去这儿找直接去哪儿？直接去这儿找。接下来请问我要是在这里边再给你设定一下范围啊，多少到多少的怎么样，多少到多少的怎么样，请问我见他是不是还可以再设范围了吧？啊，那这里边有可能这个就没有设。你看这个，你不是说小于17的都在这儿吗？我又设置一下，小于8的在这边，8到12的在这边，大于12的在这边，请问是不是相当于12到17的在这儿，8到12的在这儿，是不是小于8的是不是在这儿了吧？好了，如果注意听，假如说我当前一共有1到100之间的这个数字，一共100个，我接下来我想要查询35有没有这个值，或者说我想便利35怎么做了呢？首先咱就说88吧，我以88为例啊，88。那么接下来请问这是不是一次查询了吧？啊，88在哪儿呀？一次查询了。
八十八，你到这里边来找吧。他又告诉我了，八十八，你到哪里边去找呢？到这边来找。第三次，请问到了这里边来之后，还有这么几个值，我接下来一找，请问接下来是不是就找到了吗？如果要是有这么一种特殊的结构，我将来找八十八，顶多三次左右我就找到了。但是如果要是没有这样的特殊的数理结构，我将来怎么做呢？我从一开始找，你是我想找的吗？不是。你是我想找的，不是。你是我想找的，不是。那么最终从一到一百，基本上就是概率。大家想，如果没有这样一个特殊的结构，我将来找一个数值，数值的概率是基本上就得什么查找，理论上讲查到100次是不是才能找到？但是请问这种方式我怎么着？是不是查询三次左右或者查询几次左右，我是不是这个事情是不是一下子就找到了吧？那不就相当于直接就是几倍的关系吗？是这个道理吧？再比如你像这个，我有1000个数据，一到一百是第一份，一到200是第二份，200到300，请问我将来我再去查询第250条的时候，我接下来是不是原来有1000条我变了1000次，现在我直接就变成了1/10的概率了吧？那我接下来我到里边去找一找，那这事就出来了。所以说同学们，最后我想要给你表达的是，通俗的说，所以是一种特殊的结构，它呢不用咱们自己去建立，不用咱们自己去建立，只要你通过 circle 的这个叫做 create index 这么一个东西，你就可以建立这个索引。你建立这个索引，这边来讲就是一个特殊结构。那这个特殊的结构对哪一个字段、哪一个表里边字段有关联呢？写上你那个表的名字，写上里边的字段的名字，听得清楚了吧？那么将来这个特殊的数据结构就对应于某个表里边某一个字段有关联了。即我一个表如果有3个字段，我只对一个字段建了索引，你通过这个字段查效率相当高，你通过其他字段查，同学们，效率相当低，听得清楚了吧？也就是说你只要有一坨这个东西，这一坨是对于哪一个列对应的，那那一列查的时候就快，你只要没有，不好意思，那就慢。所以说呢，所以啊，它就能够提升这样的查询效率，通过特殊的数据结构来提升的，这就是数据结构的一大特点啊！它能够相当于优化你的数据运行的这个更快，这些数据结构能做的一件事情，听得清楚了吧？那么我怎么知道我的一张表里面到底有多少个这个索引呢？ So index， index 翻译过来就叫索引， index 翻译过来就叫索引啊。So index from 表明就可以了。来，慢慢看一下啊。So index from 叫什么表了？这个叫test index， 走，在这个地方呢，这个框不够大，我把它放的大点，咱们可以看看啊，再查一下，还是不够大。好了，现在够大了，大家看着，是不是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个表？你是对这个表提包件，是不是它这个地方有个东西叫 keyname 呀？其实这个地方呢，就是什么呢？这个索引的名字啊，这就是索引的名字。你是关联的是哪一个列呀？这个列，听得清楚了吧？这就是索引了。那么如果我要是 so index from 故事表呢？啥意思啊？哎，我没有在故事表里边建索引啊，这啥玩意儿？你没发现一个特点？ DESC 故事表，哎，少写了个 G， 写了个 D， 看得清楚是不是有这么几个东西啊？这是组件，这个和这个，请问是不是他们两个是不是外件？其实当你的数据表建立组件、建立外件的时候，它已经自动的创建了索引，听得清楚了吧？也就是说的更直白一点，你通过组件你去搜东西效率相当快。如果你要是通过非组件，而且这个组件它也不非组件之外它也不是外件，它也没有索引，效率就低，听得清楚了吧？那么你原来的组件以及那些外件其实它都是索引的一种体现啊，都是索引，听你清楚了吧？好了，通过这个 so index 呢，咱就可以知道到底多少个。大家说的直白点，东哥我不想要索引了，我就想让它慢一点。有很多人哈，我告诉你，将来他做的这个网站真的是商业化头脑相当给力。怎么做的呢？他先做第一版程序，打个比方，东哥某一天接了活了，接了私活了，知道什么叫接私活了吧？啊，刷单这样的啊，咱不用做啊，咱也不用做，是吧？咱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良民，咱凭什么刷单呀？相当 low， 咱干什么呢？你接个私活是完全可以的。上班的时候我给公司干，下了班的时候星期六星期天的时候放假的时候我可以干什么？接个私活，一个私活多少钱啊？至少基本上就是几万块钱。比方说你给我能不能做一个小网站，我就做个很简单的网站，
你给我做一个吧。我说行啊，根据衡量衡量，接下来2万块钱行不行？啊，能不能18000？行，18000吧，这样吧，好听点，18880，行不行？行，这不额外挣的吗？一年只要接那么几个，差不多10万块钱出来。你要明白一点啊，干了个私活是相当赚的，啊。但是呢，一般公司里边还要求不允许这么做。对。哎，你看你解释的很好，他怎么知道？这可以了。他不知道不就行了嘛？但是呢，一般公司里边要求啊，如果要是公司查出来之后呢，是就有可能他会在那个劳动合同里边写明白啊，将来咱们打交工作的时候会签劳动合同，相当于现在签的什么呢？签的是协议，说了不允许在这个工作期间，在整个公司里边工作期间去接私活，但是如果你是违反了，有可能要赔公司的钱。但是呢，你要明白一点，这个所谓的这个上班期间的时间，就说，东哥，我今天上班，我在路上，我只是假如说我在路上，有可能我崴着脚了，这属于什么了？工伤。哎，有保险合同要给你报的。但是如果今天放假，你的家崴着脚了，和公司有毛钱关系没有？那么言外之意就是，你在公司里边这8个小时之内产生的时间，比方说上班的时候产生的问题，下班的时候产生问题，这属于工伤里边的。但是你今天不上班，你产生了问题，那是自己的。言外之意就是，你今天不上班，这个时间就不属于公司。你听懂我意思了吧？对，我该怎么接私活怎么接呀？接了私活之后不就可以干了吗？对吧？接了私活就可以干了。像我刚刚说的，你接了私活，你是直接就是给一个最快的版本吗？不是，怎么的呢？先给他一个慢的，不要有任何作用，先给你先用的吧。然后这个人就用啊，他改天就联系你。哎，小王，这个程序我用的不错，就是稍微这个就有点慢，他能不能这个你把程序再改吧改吧？没问题啊。这个价钱怎么样？哎，就是这个事情，这是真的，你别说是假的。我花了时间，我接下来给你优化数据库，让它的查询速度快。请问这是不是需要时间？这不就是这个道理吗？我给别人一分钟多少钱？我给你算着去等价一点，打个折，那将来不也得等于钱吗？所以说什么？这个呢，就是将来一种商业的头脑了。你给别人做私活的时候，你不要给他啊。但是呢，作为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良心来说呢，你应该给他个优良的。但是从商业的角度上讲呢，你就不应该给他个最好的，听懂了吗？一般都这么做。所以说前一段时间网上有个段子是这么说的，公司的老板说了，小王，这个活能不能干？小王说能干。那多久干完？差不多2-3个月。然后这个老板呢，就以2-3个月这个时间，然后就和这个人谈，最终了50万，谈下来了这个项目。小王做吧，给你3个半月的时间做，等等等等等等的做。然后做完了之后呢，3个半月的时候再拖拖拉拉了，最终4个月交了差了。然后呢，这个公司拿着看，哎，不错呀，挺好，但是稍微有点慢。比方说某个功能的时候，就大部分都行，但是某个功能就相当慢，而且某个功能就相当核心。然后呢，这个老板呢，用了这么几个月之后呢，说了都很流畅，就是那个核心的这个功能稍微有点慢，你能不能优化优化？行啊。然后呢，这个老板接着说，来，小王，把你原来那个 time 的 sleep 10给改成 time 的 sleep 2。解了哈，啊。还可以这么干啊，你不知道的多了，这都是事实，这都是事实啊，朋友们。但是咱们良心这么，如果这么多良心是不是有点过不去了吧？啊，那随你了，那随你了，随你了。好了，好了，好了，说到这咱们回来说所谓的索引，同学们是不是能够从一定的程度上能够提升将来数据的查询效率？没错了吧？但是是否我可以理解为通哥哦，见索引就快，不见就慢。我这个表里边有20个字段，全见上，不就快了吗？你觉得能吗？同学们，遵循一个规律，如果数据很少，那比方说，10个、20个数据，你还见什么索引？不用见，这种情况不用见。如果你的数据比较多，但是有一些列不用，这个时候也不用需要见。那么最后的结论就是说，哪一些列常用，而且这里边的数据比较多的时候才会用索引，否则一般不加索引。听清楚了吧？那为什么不把索引上来就给它加上呢？因为加索引就好比我那会跟你说了，你在字典的前面是不是要加个目录啊？它要怎么的呢？占用空间。因此在这个地方需要做的地方是建立太多索引呢，将会啊不仅没有必要，而且还会有什么特点呢？影响更新和插入速度。哎，为什么？咱们猜猜为什么？你建立索引的时候，我根据你当前你的数据表里边存的数据，把这个数给它建上了，是吧？你改，你除了改表里边的数据之外，请问还得怎么着？是不是你索引的这个箭头？请问是不是你将来是不是还得自动的修改啊？也就意味着，
你的数据表如果是基本都是用来查询的，那没问题，那你就可以建立索引，建立适当个，不要建太多。如果你的数据表而且是更新的频率、修改的频率相当高，同学们，你就老老实实的，你也别建索引了，建索引有可能性能更低，听得清楚了吧？不要那么多啊，这是一方面。第二方面，它要占用磁盘的空间。综合起来，最终一句话，数据很大，而且这个字段经常用，就建，否则不建，听懂我意思吗？那么这就是索引最终的体现。当你想要删除一个索引的时候，怎么删啊，同学们？在这个位置，现在咱们就 drop， 是不是就把它删了吧？删的时候呢，写上你这个表名就行了。这个地方呢，刚刚有人在说了，那么你这个里边这个写这个在哪？写这个地方这个石头有什么作用？注意听，你创建这个表的时候，是不是这个字段的类型是窝叉，是屎啊？你不是给这个字段建吗？那么接下来你这个地方就写屎。如果你这个类型它是 int， 那这个地方就不用写数字。如果你这个地方类型是窝叉或者是叉，这个地方就写，听明清楚了吧？最好是你建的时候有几个，这个地方就写几个，效率更高。如果你建的时候这个地方是十，你建立索引的时候你就写上八，能建立，但是呢效率低。听清楚了，这个地方就有个说明啊，有个说明，这个地方这个长度，如果是字符串就指定长度啊，而且最好呢是一样长。如果是非字符串呢，可以不用写啊，这个地方就可以不用写，听清楚了吧？索引基本上就是在下，最终 create index 什么什么什么 on 某个表，然后字段创建了索引，基本上就可以了吧？啊，这就是索引的东西。至于这个索引怎么建了，我最后强调点，没有必要去看，听清楚了吧？全部都是用 C 语言在写的，啊，只要是追求效率的地方都是用 C 语言写，啊，它一定是用 C 来写，所以说呢，这和咱们就没有什么太大关系了。你把这个过程理解了就可以了，啊，咱们不是去造轮的，咱们只要知道这个轮的能干什么就行了。